辟谷有几个好处，现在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第一，我们每个人进入到辟谷期之后，体温会降低1到2度。如果怕热的朋友，夏天辟谷是最好的时期。第二，我们每个人进入到辟谷期之后，全身的毛孔被打开，体内的毒素、垃圾开始往外排，同时体内的湿气、寒气也都是往外排。如果有风湿的朋友，在这个时候辟谷，你的手脚可能会出现冰冷的感觉，这都是正常的。第三，夏天是我们代谢最旺盛的时候，也是减肥的最佳时期。